这期影片呢，就会是一个 Samsung Galaxy Buds 2 Pro 的快速体验分享，带你快速认识一下这款耳机。首先呢，我现在已经戴上了这个 Galaxy Buds 2 Pro 的耳机，然后我会在一些很潮的一些环境下面，因为要直接给你们听它的收音效果。OK， 为什么会这样做呢？是因为这次它的特点除了是好的降噪、好的音质以外，还有一个就是它的麦克风啦。因为它这次采用的是 Tree High SNR 的麦克风，所以可以有效的追踪以及削弱外部的声音，包括风声或者是一些轻柔的声音。所以你们觉得我在这个收音效果如何呢？好，下一个就是它的扬声器啦。那一个无线蓝牙耳机，它的高低音质好不好呢？就是跟它的驱动单元有直接的关系。那这个 Galaxy Buds 2 Pro 呢，它就内置了双扬声器，分别就是一个10毫米的低音单元，还有一个5.3毫米的高音单元。那所以对日常来讲呢，不只是非常够用，还是可以带来很不错的听觉体验。然后你还可以在 settings 切换不同的音效，你可以根据你要听的歌的类型啊，或者是你想要的感觉来切换。这个我觉得比较个性化一点呐。那我其实也已经带了它大概3个小时左右，然后也是走了几个地方，我觉得很明显可以感受到它真的是很小巧很轻。它也确实呢，它的尺寸是比上一代缩小了15%，然后重量呢也是变轻了的，而且呢耳机盒本身的重量也变轻了。然后再加上呢，它的这个黑色是真的很好看，然后它的材质是这种雾面磨砂的材质，我觉得很顺滑，但是它不会到那种滑手啊，就是触感很好。然后它还有另外2种颜色，就是白色以及紫色。它拥有 IPX7 的防水性能，然后官方声称呢是可以在1米深的淡水中浸泡长达30分钟的。还有一个关键部分就是它的续航啦。那开启主动降噪的话，可以连续聆听5个小时；再搭配耳机盒的话呢，可以增加到18个小时。如果你关闭 ANC 的话呢，最长可以坚持29个小时。好，作为 Samsung 家的旗舰无线蓝牙耳机系列呢，我觉得它的使用体验是真的很棒。不过它的音质还有降噪的部分呢，我觉得可以再另外拍一支影片给你们分享。那今天就先这样，想要更趣味的了解科技的话，记得关注Zingadget的频道哦。下个影片再见，拜拜。